羽毛球亚锦赛高仿捷2-0澳元希望。武汉亚锦赛刚结束的一场女单比赛中，我国年轻选手高仿捷以 21.15 分和 23.21 分的比分淘汰日本的澳元希望，终于迎来了自己的一大突破。高仿捷和之前二次交手一胜一负，但是高仿捷的那一胜是来自于澳元希望的退赛，所以从真正意义上来说，高仿捷还没有正式赢过澳元希望。在今年的德国羽毛球公开赛上，澳元希望三局赢了高仿捷，那场比赛打得很精彩，高仿捷也是有机会赢，只是没有把握好机会。这次相遇，我相信他有可能爆冷的。果然结果让人很满意。首局比赛，高仿捷打得很开，通过两个后场压头顶让澳元希望很难受，从而以分数领先开局。而澳元希望显得没那么兴奋，从面部表情来看似乎没是赢比赛似的，而且场上失误也挺多，更不可思议的是有两三个发后场出界，甚至最后都用男单选手的发前场小球，但比分相差太多，无法追赶上高仿捷，以 15.21 分输掉第二局。澳元希望的状态似乎有所恢复，跑动的也很积极，速度加上来了，出球的线路也有变化，所以在比分上一直领先于高仿捷，只不过仍然受困于失误，而且高仿捷打得也很积极，所以在后半段高仿捷追上比分并实现反超，几次拿到赛点，最终以 23.21 分赢下比赛。第二局，澳元希望的状态似乎有所恢复，跑动的也很积极，速度加上来了，出球的线路也有变化，所以在比分上一直领先于高仿捷，只不过仍然受困于失误，而且高仿捷打得也很积极，所以在后半段高仿捷追上比分并实现反超，几次拿到赛点，最终以 23.21 分赢下比赛。这场比赛，高仿捷终于突破了日本顶尖队员。当然，澳元希望这场比赛的状态不好，没有百分百的投入。但是这不影响高仿捷这场比赛的良好发挥，我想高仿捷的自信心会有一定提升，祝福他以后越来越好，为国羽撑起一片天空。